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有话直说的主讲人张有华。金门214事件要到7月29号星期一正式交锋。就我所知，星期一他们上午就在金湖饭店进行共识协商，就是共识协商，不是3对3，3对3的叫做对等协商，而是共识协商。金门214事件共识协商的部分，我是台湾第一个讲。那现在这些消息陆陆续续出来了，也经过官方的证实，